每次刹车滋滋刺耳尖叫，千万别当小噪音忽视它。刹车盘缝隙里积攒油污、金属碎屑，日积月累不断磨耗刹车盘，刹车性能持续衰减，上路风险直接拉高。备上一瓶施凯刹车清洗剂就能轻松解决。对着刹车盘、刹车盾均匀一喷，油泥铁粉快速冲洗干净。专用无油温和配方，不会腐蚀刹车配件，也不削弱制动力，恼人的摩擦异响消失了。长期养护刹车系统，摩托、电两轮全都能用，性价比很高。毕竟安全方面无小事。